烦死了，烦死了！这些破事儿，每天都有一些破事儿。让我休息一会儿吧，这空间你们看躺着多舒服，对吧？躺着多舒服，就让我休息一会儿吧。你们老是让我这呀那呀那呀这呀这呀那呀。反过来来躺根本就放不下我呀，反过来躺放不下我怎么搞？等我一分钟，打个电话。找人也找不到呀，哎呀。139等。你整个什么都没要。13908755299昨日就让他改了一次了，还是用不了。喂，你好。
你阿姨忘记我在那个群里面发的信息、啊、那个宝沙湾有太平洋保险公司、啊、你快点瞧一下，等着那人登了落货已经两次了，你还别忘了整了。用那个板子给他们看就可以了，你不用不想用这张纸，这张纸是昨日可以用，然后节日的话是用这个文件。哎，枣红色，它不是鲜红色。刚才有客户遇到问题了，所以说我这里帮忙解决一下，问一下电话号码。谢谢关注干啥了？没有啊，我那个客户他的那个保单出错了，过不了户。
现在我联系保险公司给他改一下那个单子，所以说有点麻烦。昨天下午就让他们改了，没改好，办事一点都不靠谱，烦死了。主播是在宝山，主播就是宝山人，然后在这里上班啊，在宝山长安在这里上班。酸酸的，你知道了，酸的，臭的，香的。来，我给他关下来看一下。你先往里一点，他会上来。马斯。
去吧，我去看这个照片。今天开播的早一小时多了，可以收工了。有一小时多了吗？我看一下我们有多少人了。小平帮我看一下有多少人了，有多少人了。除了时间早，那还不是得要够人，人不够那没办法。一点五。半糖、全糖、微糖、全糖。我喜欢吃甜一点。好。车我可以买，你是我永远买不到的女人。不能这个样子说，那感情对吧，感情是不可以用金钱来衡量的。车子可以啊，车子只要你价格合适，那都会是属于你都会是属于你的。但是人的话就算了吧，人的话还得看合不合适，还得看能不能相处。你要相处不来的话，那还不是没用，是不是？真羡慕那个能进去的人，进去哪里？播到几点是吧？播到人够吧？再播几分钟，播到人够。我这里人还不够着一点点啊。你们要是想看车的话，就先关注我吧，我在榜三叫栀子，然后你们可以给我发私信，想要看哪一款车，哪一个配置的，有多少优惠，就直接给我发啊，直接给我发，我会回复大家的。躺下来休息会儿是吧？我也想躺下来休息会儿。一直都在给自己点赞啊，疯狂的点赞。咱们来谈谈吧，你们都喜欢些什么车？你们觉得这个车子什么比较重要？是动力呢？油耗呢？空间呢？颜值呢？还是底盘呢？哪一方面比较重要一点？对于我们女孩子来说，估计最重要的还得是颜值，必须颜值在线，你才会选择那款产品。喜欢主播这一辆是吧？主播这一辆的话是85啊，是主播坐着的这一台是那个长安的385酷派啊，是85酷派。CS85 酷派，然后
你们要是喜欢的话也可以来咨询啊，也可以来问。这一台的话它是 1.5T 的双离合，是个湿式双离合的。现在优惠的话只有 3K 啊，优惠的话就只有2-3K 左右。开始躺一会儿了，咱们这每天都是在摸鱼是吧？上班在摸鱼，我不知道你们现在是在干嘛，你们是不是在上班？你们是不是都是在上班还是在上课？然后我是在这里上班摸鱼。这个高度的话有我的腿长啊，高度的话有那么长。哎呀，拉到韧带了。主播实在是太胖了，我感觉我已经长胖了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有那么长。谢谢龙鳞景瑞长安来打卡，我实在是播的不想播了，呵呵。谢谢如果可以送的小星星啊，非常感谢。然后我们就一起来这里摸鱼吧，一起来这里摸鱼吧。我也是难得休息啊，忙了2-3天，今天终于没客户了，然后给大家开直播，那就要好好的休息休息。一边休息一边躺着，一边和大家聊天，然后再说一些你们比较想要知道的问题啊，关于车这一些啊，主播还是可以答复你们的。欢迎啊，欢迎！谢谢送的粉丝灯牌啊，谢谢送的粉丝灯牌。哎呀，就这样躺着吧，你们喜不喜欢都这样躺着吧。躺着也累，坐着也累，干嘛都累。就是主播已经把这一边立起来了，咱们是一边是立着的，一边是立着的啊，这边是平着的，看到没有，一边是平的，一边是立着，它是有那个46分的啊，46分，咱们的座椅是46分折的。然后再看看这撑杆的话就比较细了，这个不是液压撑杆，这个是个小撑杆啊，这撑杆是个小撑杆，如果说是2.0的，那它的撑杆就要粗一点，但是它的防腐蚀和防生锈的一个性能也是很不错的，就是毋庸置疑啊，毋庸置疑的一个防腐蚀和防生锈的一个性能。
衬衫放出来就会看到我有一点点胖。车的后备箱有多长我不知道，轴距的话是有2.7米，它的一个容量的话是有4升多吧，4升多，也不是520了，527.5，这我还没研究过它的这个长是有多长，这个尾箱只知道整车的车长，没研究过这个尾箱的一个长度啊。今天你们问的好多都是我的一个知识盲区，因为大家也知道啊，大家知道的主播这一个业务能力不是很熟，我只知道一些大概的，而且就是我比较关注的东西。不躺了，这也差不多就得了，不躺了啊，不躺下面了。那个空间也给你们看了那么多了，它的空间一个容量看了那么久了。可以，你是个女孩子呀，你是不是个女生？谢谢关注啊，谢谢关注，没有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吧。一会儿他会给我打电话的，谢谢你小龙。我这怎么了？在聊天呢。
太忙了，太忙了，怎么办？问号，看看会不会像空间。聊得很开心啊，给我找姐夫了没有？这是客户啊，是客户，不是姐夫。那个，这里有个人私信我，然后还有我的客户在落户，他的保险没对，我在给他搞单子，忙。看看空间是吧？排正一点看吧，这个样子就能看得到空间了。我是不是拦到你了？哎呀，撞到头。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就看得到空间了。昨天下午怎么那么晚直播？昨天是因为太忙了啊。昨天是因为忙，今天的话就不忙，今天已经忙完了。今天没客户，昨天、前天、大前天天天有客户，已经忙得差不多了。没摄影啊，没有摄影师，那个没摄影师。如果有摄影师的话，我就不用整天在车里面坐着了，我就可以到处去溜达了。就前面就有个杆，放着两台手机，我就在这手机上开直播，这杆照着我。后面可以伸直腿吗？可以啊，就是这个样子嘛。看一下这个空间啊，就是可以伸直的，而且伸直之后它的空间还有那么长一点的富余啊，空间富余还蛮多。挺好的，好什么？就没人和我互动是吧？没人看我。那个客户找我来提车啊，客户找我，有啥大老板找我，所有的客户都是我的老板啊，因为他们来提车，所以他们都是我的老板。车够宽，对，车够宽够长啊，够宽够长。就是说它在轿跑里面啊，轿跑里面的一个空间的话确实是很棒的了，因为是个轿跑。如果说是传统的 SUV 的话，那也没什么稀奇的，就是因为它是一个轿跑，而且有这样的一个空间，所以它才比较的稀奇，知道吧？而且价位还便宜，还不贵。可以的呀，可以的呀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升值，前面还有那么多空间呢。我只是升了一半，前面还有那么多空间够啊，空间够，你干啥都能够，够你拉货，够你躺着睡觉，够你出门旅行，全全部部都够啊，都够，不会说太小。喂，你好。好，你送进来，放在前台。隔壁，在隔壁，在，过来这个店，长安汽车。
对呀，小龙已经到了啊，他刚才给我打电话说他到了。还没有呢，还没有呢，还没播够呢，要等人播够了才能下。这两天不行了。欢迎欢迎，下班5:30才下班呢，现在下啥班？还早呢。